Hello，大家好。我这个比亚迪唐不是有异响吗？悬挂有异响啊，就是在受力的时候有异响。我这个时候去 4S 店去检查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索赔几个减震啊。这个车子我到现在开了13000多公里啊，没有别的毛病啊，油耗也还可以，就是这个悬挂有时候会有点异响，去检查一下吧。这就奇怪了啊，怎么一到 4S 店才感觉这个车子它悬挂它又不响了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它又不响了。我再去试一下看。那个减震有点异响，什么？减震有点异响。减震有点影响是吧？还有前头的，有点还有什么问题啊？前头的估计也有点间隙吧，就是哪有间隙？减震。前面的减震是吧？嗯前面减震和后面减震是吧？嗯，没事吧？很长嘛，你看到的方向盘，还有相声方向盘，哎，人家不跟人那个不一样，稍微有相声这样子，没有，这个是做人放慢点的，人慢慢的，你比较慢。它稍微快一点的话，它肯定就是它，因为它是一个，因为一灯显示方向一灯压，现在是显示压这里，然后一卡不是，放松。我没有说快，慢慢。一收力的时候还有点蛮脆的，主要是没有。那就给他试下吧。好，坐把后面人坐满了，它就会响。你往下你那个坐满，那就上车，好吧，加油上车吧。好好好。上回是不是凉门了？上回是吗？先到空气，再到我们的对，那我们看那个视频呢？看呢，关注的我都。这个然后检测出来了啊，这里这个左后有点异响，他现在正在给我检查，马上看他怎么处理。那个 GPS 掉了没发温了。刚才把那个胶套子换了一下，然后现在是不响了啊。这个后面这个师傅很用心的换了一个胶套子，其实出问题不要紧了，就是要能及时的解决。这个现在异响已经解决了啊，换了一个胶套。